暑假了就是很会流汗，私密处要注重卫生，不能会臭臭痒痒的。法拉利姐在卖臭鲍鱼，放到一半遇大雨来袭。镜头别来那么近啊！法拉利姐的餐车事业卷土重来，这回葫芦里卖的是臭鲍鱼，但歌名杨妹浓实在有点。杨妹弄哦，杨妹弄就是因为不是臭鲍鱼吗？就是有朋友说，婷婷，那你这次 MV 哦，会不会？这样有点好像就有点想象的歪了。杨妹弄就是翻成泰文，就是别乱想啊！现在暑假了，要提醒大家哈，暑假了就是很会流汗，私密处要注重卫生，不能会臭臭痒痒的。我动不了。但徐边比较受不了的是他眼睛上的扇子。吹呀吹呀，我的骄傲芳草，吹呀吹不回我去进花园，让风吹，让它乱回，不灭是我心头的中央。吹到后来干脆直接摘了，林静看着也傻眼吧。因为他前阵子请我们吃饭，然后我们就答应这件事情了。而法拉利姐这回新歌灵感可是来自。幸好有那一曲，我又得到那个，就是等于说麦香糖宝赚钱，我又得去直播。对啊，直播说真的啊，我还有薪水啊。虽然网友不送我礼物，能送个小小的礼物，送个花都不想。要下雨了，你要不要收摊一下？